好想睡觉哦。我们现在在已经在船上面，它以一个非常平和的速度在前进，不像淡水的风很大。很多人，我们找到一个比较没有人的地方。现在在首尔塔下面就可以看到首尔，跟一般的塔都长得差不多，下面房子也没有特别美，而且现在是下午，也没有夜景可以看。前面的那段介绍是我这次出来觉得你介绍最好的一段。走不完的锁的感觉，后面都一直还是看不到终点。可是就是泡菜汤面的味道，真的，因为我就是闻到一股泡菜味。好像台湾的四斤煮面，然后加入泡菜面，你知道下巴都是。可是我
已经算是厉害的人吧，就是至少是有名的。湿巾煮面加泡菜煮的味道，很浓的辣椒粉的味道。辣椒粉。到了第二间饭店，这里是门，进来之后就是厕所，浴缸先把浴帘放进来，出来之后就是镜子，右转就有两张床，还有刚刚买了一罐，先把这两个刚买了这两个，还有白饭跟之前好像很有名的蟹酱，我等一下就要来吃，然后买一个鲜奶。这好像是商务饭店，它的那个插头都很齐，你看这个110电压的，然后还有这种的，还有沙发区，这就是我的床，然后这一台可以操控，嘿，可以照明，关掉我的灯，开我的灯，开另外一边的灯。现在我要来吃这个蟹酱，然后跟白饭。白饭刚刚在便利商店就微波了，一颗一颗的感觉好像还不错。好像还好，加一点点就好。我觉得味道有点假耶，还好，没有很好吃。等一下想把它加泡面里面吃看看，觉得还好，那就先这样咯。我们现在换了一个新的房间，然后因为刚刚旧的房间我洗完澡之后浴缸就塞住了，所以我们就换到一个新的房间。然后我刚刚吃完了新拉面。